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杰，我咳嗽已经好了，我继续来拍了。我来玩个这个填炸弹了。敌队把炸弹放在这里，我要去解炸弹。看我是蓝队还是红队？红队是放炸弹，蓝队捡炸弹。哦，可以吧？想看什么系列可以告诉我一下，我是特别喜欢这种枪战。这是我滑手游的时候滑到一款游戏，我在里面偷偷氪了一点的金，买一些枪，来一点色。我不是讲那个色，我是讲色，那个枪色那个色啊，不要误会啊。喷火枪。这样的，解炸弹。加特林，打死你！这个喷火枪它远程不行，近战可以的。Go！ 这一定要拿下3分呢！呀，这个进行突突。每个加特林的子弹有100发，这个只有75发。知道什么原因呢？可以告诉我一下哈。冲啊！要被打了。好啊，你有 RPG 啊，我没有哎。我没有啊，要去收拾你。RPG 好像狙击枪那样，要百发百中，还有一炮可以干死人。按错了。是不是？拿下来，加特林，好吧，打死你！手臂就好了，手臂。每次一进入这个地图，拿上加特林就是往那个地方突。要被揍了！我记得这个房间有一个点位比较好的，我想一下在哪里。想到了，这里。这里有一个图挡住，你后面可以看视野，还是不要了，去近战比较好。感觉要输的感觉。是6秒、5秒、4秒、3秒、2秒。放一个房子，这个游戏还可以放家具的，家具。有什么枪战游戏可以介绍我的？可以把那个名字告诉我，会上网去找一找。这个是眼瞎吧？躲在这里当老六嘞，打你的头了。还有3个队友在发呆。呀，开枪！看这个冲锋枪，不仅可以放大的，我不知道，对这些枪不熟悉。我的人是加特林还有 RPG 这2个杀伤力极强的武器，这些武器我都不懂。知道的可以把这个强的名字告诉我在评论区一下哈。要死了！赞！随便乱开吧，拿一个燃烧瓶把地烧死。本期视频到这里，大家再见。